到没有？还有怎么演啊？首先，我哋一齐睇下 Romacle 入面有啲咩先啦。Romacle 牌嘅组合分别有四隻颜色，分别系红、黄、蓝、黑。每隻颜色嘅牌有1至13号嘅数字牌，每隻颜色分别有两套。成副牌入面有两隻百搭牌。八搭牌是可以替代任何一隻数字牌，而全副 Romacle 总共有106只牌，还有4个牌架。游戏前准备：一、决定次序。首先在同颜色的牌入面抽取1至4号牌，然后将它反转再洗匀，每人抽一隻以决定出牌的次序。抽到较大号数的牌，即是4号牌的人可以出牌先，然后顺时针的方向出牌。二、搭牌。抽完次序之后，就将所有牌反转，然后再洗匀，每7只搭好一搭，刚好搭到15搭，而最后的一搭会放多1只牌，我们称之为牌尾。牌尾总共会有8只牌。三、抽牌次序。游戏者会用顺时针的方向，每人拎2沓牌，总共14只，然后将它放在牌架前面，而剩下的牌就会在没有牌的时候作抽牌之用。游戏规则：一、认识组牌及顺牌。每一次出牌的时候，需要每一组最少3只数字牌，并符合以下2种组合的其中一种。一、组牌。组牌的意思是数字相同但颜色可以不同的牌，每次最少要有3只。而以下就是错误的示范。二、顺牌。顺牌是指数字连续的号码，但颜色是必须要相同的。而以下就是错误的示范。大家可以听一听以下的游戏口诀，帮大家可以易啲记牌啦。每组最少3只牌，同字唔要同颜色，同色一定要顺序，百搭换牌可取胜。认识破冰行动。当每一个人拎晒14只牌的时候，在第一次出牌的时候，必须要符合以下条件，就是数字牌上面数字的总和必须是30或者以上，而组成这个30，你可以用一个或者几个的组牌以及顺牌的组合，而每次的破冰行动是都可以用8沓牌的，就好像以下的例子。每次出完牌的时候，你必须要讲 finish 或者完成。finish finish
finish。而轮到自己的时候，如果牌架上面未能够破冰，就需要在余下的后备牌里面，在牌球顺序抽一只牌，等到下一轮先可以再次出牌。出牌方法，你们有三种不同的出牌方法。第一，就是出组牌以及顺牌的组合。第二，如果你没有组牌或者顺牌的组合，你是可以在自己的牌架里面抽一个或者多个的数字牌，配合台上面的牌组合成新的牌组。三，多重分拆牌组。 Romicule 最精彩的原因就是灵活多变，游戏者可以运用自己的牌以及桌面的牌配合成新的组合，但必须要符合每组至少三张牌的条件。以下的例子是可以参考。但如果你是未完成破冰行动的话，你是不可以将自己的牌架上面的牌跟出面的牌去互相配合的。不可以违反的游戏规则，第一，我们出牌的时候是不可以超过一分钟，如果出牌的时候多于一分钟，就需要在后备牌里面拎三只。第二，我们在没牌的时候，在后备牌组到拎牌之后，是不可以即刻出牌的。第三，我们不能够将八搭牌拆完之后放入自己的牌架，当成自己的牌。第四，当我们去拆牌的时候，如果未能够还原的牌，就必须将还原不到的牌拎返晒入自己的牌架，还要额外在后备牌入面加多三只。如何胜出？究竟 Romicule 怎样才可以赢到呢？你有两种方法。第一，最快出完手上的牌为之胜出 Romicule。 第二，如果没人能够出完手上的牌，将会以计分的方式去决定，分数越低的人为之胜出。分数的方法，第一，如果你输了的时候，牌架上面数字的分数总和就是你输的分数。就例如以下的例子，如果你牌架上面数字牌有八搭牌，每一只八搭牌将会被视作为三十分，然后再按其他数字牌的总和去计算你所输的分数。第二，如果牌局结束的时候你仍然未能够破冰，那整副牌就会输100分。第三，当结束牌局的时候，你是能够破冰但没有出过任何牌，整副牌将会当负200分去计算。如果有不明白的地方，欢迎大家可以浏览我们的附件详细查阅，又或者你可以回来问教你的数学老师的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很开心地去享受玩 Romicule 的乐趣啦。拜拜。